三、二、一。 鼓掌鼓掌，<笑>延迟了，其实已经干掉了，已经干掉了，可以封掉了，可以封掉了。现在麦克电影票容易吗？还得脱衣服。<笑>而且你说我俩比，你赢了输了对我有啥好处？是。来，那你们就是都是一个 B 榜吗？来，我。对，我们就是卖票。<笑>加油。一直在流血，但是我回到家，我需要自救。 哎呦，脖子抽筋了。啊，你是？哦，真的？真的？<笑>然后我就闻到特别臭，然后我就跟导演说：“我说不对，我说这个坑里有屎。”<笑>导演说：“不可能。”他说：“我们下午先拉的泥来。”我说：“下午哪儿拉的呀？”他说：“我也不知道。”他们那个美术部门他们去拉了好几车的泥。我说：“咱们也保证不了那泥里边没有屎吧。” <笑>